大家好，我现在在海拔4700米左右啊，就是现在已经有轻微的高反了。跟大家解释一下高反是什么样一种感觉，就是脑袋这块像血液有那个在快速流动一样，就像唐僧给孙悟空念紧箍咒一样，就滋儿滋儿滋儿一圈一圈的，然后呼吸会特别困难，就是在平常你可能喘一口气儿，在这儿你要喘3口才能喘上来然后之后眼睛有轻微的就是那种很模糊的感觉啊。这个高反是不可逆的啊，有人说什么吃药啊，吃这那这的都不管用啊。高反只有一种方法去克服，就是适应慢慢一点点适应所以说，如果当你到了高原之后有了高反有些人1、2天就能克服，有些人就是1星期都无法克服。那样的话就往下走就行了，要不然的话它会引起那个高原的肺水肿和脑水肿肺水肿就是肺里那个积水了，还有脑子里进水了那个是不可逆的非常危险所以说很多朋友说能不能直升机空投到6000米然后再去登山那都是扯淡那人嘎一下就挂了，明白了吧？就这么回事。